第一步是用鼻腔吸气，然后呼的时候呢，用嘴巴。鼻腔吸气，嘴巴的缩成呼吸，而这个是不用花1分钱，但是是非常重要。每天比如说做几十次、几百次，那你1个月下来就是几万次啊，1年下来不得了啊！那你这个肌群的力量得多强大？你想想，越吸越有力量。所以这东西它是一个潜移默化的，你看不见的。但是你做3个月下来以后，你如果真的按照这个规范动作做3个月下来以后，你就非常有力量。